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晶晶。你是不是还在为寻找音效而发愁呢？今天我们来学一键添加音效，从这样变成这样。从0到1的影像学习，欢迎全网搜索黑 Jones， 银河系最酷的无人机团伙等着你。这是一款不用电脑剪辑就能快速出片的 App， 唱片。它在 iOS 和安卓都可以下载。我们可以打开 App， 连接飞机，软件就会自动跳转到资源库。可以在这里选择你想要剪辑的素材，可以是一段或者是多段。点击一键成片，软件就会给你的视频添加好配乐和音效。如果你觉得不满意的话，还可以在屏幕下方的功能区选择不同的模板。再给大家推荐一个好玩的模板——航拍小人国，可以让你的延时有一种微缩世界的感觉。比如说十字路口的车流、人流等等，那操作也非常简单。我们在搜索栏里搜索小人国，选择一个模板进入，点击做同款，选择我们拍好的延时 ，App 就会一键成片。点击导出就可以了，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所有内容啦。更多有趣的无人机教程玩法，记得关注黑Jones哦。我是晶晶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